的声音在哪里？前面的声音在哪里？哎，我们用尖叫声把2020不愉快的那些事情全部把它喊完，好不好？我说1、2、3，大家一起尖叫，来，1、2、3。我们再来一次，1、2、3。再来一次。哇，有没有舒服一点？在心里面啊，谢谢你们，真的很感动也很开心。还有，哎，不是，往这边吗？来，看到了，从这边上吗？你们要怎么样？赶快把你的手机拿起来。45，这是最早开始倒数的，我们这边。39、38、37、36、35，大声的喊出来，台东。5、4、3、2、1，
继续啊！